刘兄弟大家平安。平安。请咱备万心来敬拜，请奏乐。兄弟啊，论到神的赏赐，我毋爱恁毋知。恁知恁做外邦人的时，受迷惑去就近袂讲话的偶像，实在伊引诱，所以我互恁知。互上帝神感动来讲的，无人讲耶稣是通救助；若毋是互圣神感动的，也无人会讲耶稣是主。这是咱三甲内面圣诗学罗上帝，圣诗612首，圣诗612首，景物好歹变化无定，上帝在照顾你，店主实会稳当免惊。上帝在照顾你，上帝在照顾你，逐日在顾，逐日在带路。请咱会众起来念全首。请咱犹原徛伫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使徒圣经伫圣诗的头前13页，显着咱一声来读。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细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人来受苦，定时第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对死人中复活，受天。感谢你全能的爸，上帝大名，
要对遐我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同的教会，圣徒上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这时请咱掀开启应文第9篇。伫圣诗的后面1011页，启应文第9篇，也就是诗篇24篇。显着咱三甲来交托。地甲地上的万物拢属上主。世界甲点为拢属伊。伊甲地放伫大海的顶面，将地基定伫深海。啥人会当就上主的山？啥人会当入伊的圣殿？就是手清气，心纯洁。无拜偶像，无随便咒诅人。即款人会受上主祝福。上帝要拯救伊，宣布伊无罪。即款人祈求上主，到雅各的上帝面前来调戏伊。城门就拍开，永远的门就大开。英光的君王要入来。这个荣耀的君王是啥物人？伊是百姓的上主。伊是百姓的上主。城门就拍开。荣耀的君王要入来。这位荣耀的君王是啥物人？伊是荣耀的君王。这是三甲来祈祷。主爱天父上帝，阮感谢你的恩典。阮的心切切羡慕你，亲像鹿切切羡慕溪水。今日是你分别做成的安息主日，阮拢抱着感恩甲敬虔的心来到你的殿院。主啊，求你这个时甲阮同在，阮若要放下一切了乱，甲世间俗事的羁绊甲烦恼，只有要因为你的同在来得到心内的安宁。伫这个时阵，阮静静思想过去，阮实在有侪的软弱，心内沉重，满心见笑。求你赦免阮所犯的过错，重新医治阮的心，洁净阮的心灵，帮助阮为了用心灵甲信心来敬拜你。亲爱的主耶稣，求你也帮助阮看见阮的国家、教会，甲阮家己所拄着困难的所在。伫阮无助的时阵，你是阮唯一的倚靠甲仰望。伫无共款的环境当中，不断彰显你的心意。愿你伫阮生命历程当中，不断来光照阮，要阮日日更新，以爱亲近你，帮助阮愿意顺服，愿意改变，跟对你的旨意，甲你的脚印来行。求你也教导阮安怎甲你同工，互教会增加兴旺。伫台湾这个不断变迁的社会环境当中，为你做美好的见证，并互台湾伫你公义、慈爱、光照下面，互无共款的族群会当互相接纳、互相包容，以公平公义来疼这个土地甲人民。互台湾成做一个有疼、尊重生命甲尊严的国家。亲爱的主耶稣，今日你也差派你真忠的仆人，带牧师来到阮的中间，由你赏赐对天顶来智慧甲能力，加添伫牧师的讲道顶面。主啊，你的话语甲阮带来教导、劝勉甲挑战，帮助阮用恭敬的心接受真理的道，成做阮脚前的灯，路上的光。圣灵啊，我若恳求你即时临在阮的会中，带领阮今日敬拜甲学乐，会当成做芳芳的节，
献到主你的面前，得到主你的欢喜甲感恩。我咱咧感谢甲恳求，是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下面赞美咱要请圣歌队带领来赞美。因今日要念的诗歌是求圣神感动，阮谦卑。感谢上帝通过圣歌队用水的歌声带领咱来学习上帝。下面要三甲来强受上帝的话。圣经记载伫新约圣经使徒行传第1章第1节到第5节。使徒行传第1章第1节到第5节。显着我用白话字来读。提阿非罗啊，我已经将耶稣对起头所行所教示的，直到伊托将信心命令所敬的使徒了后，收接上天的日，逐项记载伫前的册。伊受害了后，不用做凭据，伫40日的中间出现，互使徒看见。来显明伊家己是我，煞讲论上帝国的事。伊甲因自执的时，命令因讲，毋通离开耶路撒冷，着听候爸所应允的，就是恁捌对我听见的。因为约翰用水行洗礼，独恁阁无几日要伫圣神受洗。愿上帝话刻条伫咱的心内。今早起，蔡牧师要甲咱带来信息是上帝赐圣神的应允。请大家恭敬来听，咱将时间交。兄弟姊妹平安。平安。首先，我就爱甲大家讲一声抱歉，因为伫2011年答应讲要来咱的教会做一摆讲道的事奉，
结果因为我去动手术，估计讲一礼拜就会好，结果是7个月才好，煞袂当来。啊，佮到劳烦所有人长老去到我住的所在去甲我探访。真正即个代志真正歹势，互我囥伫咧心肝中，一直出去倒，就互我有机会来行即个节，即是我欠西欧教会兄弟姊妹的节，就亲像保罗伫罗马书伊讲的，欠人福音的节相款，想袂到的是，都爱等12年。这也互我体会到，什么或者等，这个等对咱上帝对咱的这个教示是真要紧的一个工课。伫遮咱知影，当咱的祈祷来到上帝的遐的时阵，有时伊会甲咱讲好，随时都应允咱。就亲像彼得，伊伫海中咧行的时阵，伊讲主啊，救我！有时伊会讲毋好，然后互咱较好诶。亲像伊安尼，互我去读新人医，做一个传道人。有时伊会叫咱等。然后，互咱上好诶，经过了12年后，上帝互我做伊一个小牧者这是甲兄弟姊妹分享。咱的祈祷有时咱心真急，但是会记哩。真需要的时阵，伊随时就互咱。若是讲会当搁互咱较好诶，伊会讲慢请咧，然后讲你都爱等。所以，这个祈祷上帝应允有这3种。昨是中秋节，我咧食迄个中秋月饼，感觉上就是无较早囡仔时代会好食，可能是因为较早拢是一粒一粒用手去做的。即马较进步啦，用机器做，大量生产。我想是这个关系，所以迄个感觉上都无介好伫我住这个圣保罗公寓的头前，有一个日本人，伊伫遐经营打面，生意有够好，但是都规堆人伫遐等。这阮庄长老会当甲证实，是安怎呢？伊所强调的是，伊的面毋是去买便的啦，都是家己做的啦，而且佫会当现做互你看。这个就吸引人所以遮我咧发觉是咧讲手工，咱安怎来？是上帝用伊的手甲咱捏出来，每一人拢是上帝甲咱捏出来，毋是讲有就有即款的做法。所以伫遮我就真注意即个代志。即摆我转来去3+4，去伫个中立。第4日、第5日、第4日会使出来行路。我伫中立街就看到一个强调手工做的豆花甲仙草，这我是伫中立看到手工做的伊咧强调。咱拢知影啦，有足侪古早奇妙的技术，好食的物件，甲惊人的好功夫，拢会安怎慢慢失去，无就渐渐变质、变调。落尾我伫内力，嘛看到一间素食店，我伫遐特别比，生意特别好。原来伊嘛是伫咧强调。传统素食的口味，话阁讲倒转来，甚至咱即个纯正的台湾话，
讲啊歹听呢，嘛常常要无去啊。几日前，我坐伫迄个府中迄个所在，火球店的店底下用餐，我就看到一寡纯正的台湾话，在世情顶头迄条写在地心一世情，台湾料理卤仔饭，古早口味上好食，哇！咱这台湾话听起够好。伫个后面，佫特别，有两字，实在是毋好啦吼。两个讲白做伙啦，一个是变数，一个是灶骹，这拢是咱的台湾话。伫中迄科中迄个中心，伊写啥物？番薯毋惊落土烂，代代相传，代代传。兄弟姊妹，咱咧听咱这个台湾话吼，嘛感觉足亲切感啊。若是讲这个台湾话却无去，是完全消失的时阵，这是真无彩的代志。佫是太可惜了。其实我最近咧侍奉，嘛已经有3年我无用台湾话讲道，真欢喜即摆来甲咱小教会会当用台湾话甲兄弟姊妹分享。若讲要好好将迄个功夫，是讲迄个话语甲伊传落去，除了家己爱认真学习以外，嘛都爱本身有即个底，而且讲互兄弟姊妹听，恁拢一定拢听甲真清楚。我若伫国外咧讲台湾话吼，哇，足侪拢听无，是台湾人，但是无去啊。当然，家己嘛都爱不断咧操练，才会确保传落去的功夫袂伫家己的手内走抓去，也才会当用上正统的功夫来教予下一代的承传者。这个台湾话的传授，实在讲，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负有真大的使命甲责任。基督徒伫教会嘛，都爱有即款人物甲即款心志，毋若干那家己伫所领受的真道上下功夫，嘛都爱求圣神来带领甲帮助咱，不断认真去操练，来更新咱家己的生命，将迄个所得到的伫基督内宣传正确的真道，甲伊传落去，互下一个世代。因论使徒行传的历史背景，亲爱的姊妹，伫要分享信息的进程，我都要先来甲大家介绍一本新约，这是新约唯一的一本历史册。旧约的历史册有几本？12本，新约干那7本尔，就是迄本《使徒行传》。咱就来先来简单了解这本册的历史、文化甲伊的背景。咱拢知影，作者是啥人？路加医生，伊是迄个人，伊是使徒保罗上界重要、佮上中心的同工。伊本来是叙利亚安提阿教会的信徒，一世人跟着保罗，将伊家己一生放伫一边，陪伴保罗将福音传到欧洲、亚洲的大小的城市。煞尾，保罗被监押去罗马。这个异性兄弟嘛，一路上甲照顾，陪伴伊
一直到保罗顺道。会使讲是绝对中心的主内当中。这本册的重要性是因为伊伫全本新旧约66卷的圣经里面介绍圣神上介济，佫上详细的一本，所以伊也被称作圣神行传，国语叫圣灵行传啊。而且伊佫是四福音书甲保罗书信连结关键的记录，嘛是保罗伊所写13封书信伊的背景资料。比如讲，伊第一摆去旅行报道，来到腓西底安提阿，伊讲了一篇道，这是记载伫《使徒行传》13章41到42节，其中伊有讲。保罗甲巴拿巴放胆讲，上帝道成功互恁，应是应该的。只因为恁去杀这个道，断定家己不配得永生，阮就转往外邦人去。后来伊就写了一封互加勒泰地区的书信，就是伊的第一封书信。犹太信徒啊，甲外邦人传讲因信称义信息的加勒泰书，咱有时啊拢会误会讲因信称义是罗马书，其实罗马书是伫伊第3摆旅行报道才写，第一摆就是写这个加勒泰书，所以有时啊咱读保罗书信的时，加勒泰书甲罗马书敢若要像啊要像。因为伊就是伫遐，犹太信徒强调这个因信称义。第2摆的流行报道，主互伊看到异象。恁知影什么异象？就是迄个马其顿的呼声。伫使徒行传16章90讲，伫暗时啊，有。异象显现互保罗，有一个马其顿人徛着，就伊讲：“请你过来帮赞阮，来马其顿帮赞阮。”然后因就顺服主的旨意。伫马其顿，伊就建立了腓立比帖撒罗尼迦教会。到了第18章，伊借着圣神的带领。落去阿盖亚建立哥林多教会，了后底下就写了帖撒罗尼迦经后书。伊的第3次的旅行报道记载伫20章31节，所以恁应当警醒。既然我3年久眠日无停，伫咧老目屎。劝诫恁逐人，伊伫以弗所住了3年，为着要坚固迄个亚细亚所设立的正教会，伫遐就写了哥林多前后书甲罗马书。路加伫伊的前书，拄则咱即个书会有替咱读，就是路加福音书。这个路加福音书是伊伫迄个所在详细查考啊，甲咧写出来，因为伊毋是伫耶稣在生的时信主的，是一直到耶稣成就天以后，伊才信主的。所以，咱知影路加福音过来是使徒行传，使徒行传就是接续路加福音的。上帝借着圣神带领门徒做工。这本使徒行传就记载初代教会30年
建造历史。咱教会毋若30年啦吼，嘿，嘛会使讲是主耶稣基督伊借着圣神工作的成果。伫即个短短的30年间，教会一个一个一直建立起来，福音就传到各所在。若讲就即个传福音的人，嘛拢是甲咱相款，是一寡普普通通的人，因为伫使徒行传1章8节，即则情景，咱应该是拢真实记掉的。伊安怎讲？主耶稣讲，但是圣神降临伫恁的身上，就必得着能力，而且要伫耶路撒冷、犹太全地、甲撒玛利亚，直到地极，为我做见证。这则经文是真要紧的经文。假使恁若感觉讲，哎呦，我他拢无啥能力，圣神敢无伫我的身躯顶，你着要回想，你有去为主做见证。你若胆量为主做见证，你就会当体验到圣神甲你同在的规律。因我靠圣神的大能，甲圣神同工，影响了当时的整个的世界。通过这本历史册，就互咱看到2000多年前，伫巴勒斯坦有100火烧起来，无偌久竟然烧遍了全世界。100火就是教会，就是耶稣基督的身躯。咱来同心压头祈祷，亲爱的主耶稣。求你按照你的应允加添予阮。你讲过，你的能力是伫软正的人的身躯得到完全。阮正就是上软正的一群人。相信今仔日你的能力必定伫阮的身上得到完全，因为你也是信实的上帝，必然按照你所讲的话来成就一切。当然嘛。包括你一切管教，求圣神即阵伫阮的小教会全体兄弟姊妹的心内来做工，互阮知，阮原本是有罪的人，但因为你的救赎，互阮真做得救得永生的人。感谢你，愿荣光拢归乎你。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第一，咱来讲这个《使徒行传》这个书卷的因缘。亲爱的弟兄姊妹，第一节经文讲：提阿腓罗啊，我已经做了前书，论到耶稣起头一切所行所教训的。伫这节经文，咱就看到2个名词，一个是提阿腓罗。这是人的名，前书当然是伫咧指路加福音书嘛。其实这2个嘛是拢连做伙，因为这个人名嘛是路加福音书的受信者。路加医生毋是伫耶稣在生的见证人。伊是伫耶稣升上天了后，伊才信主的。这本福音书，伊是详细查考、收集各方面的资料写起来。但是《使徒行传》就不详了。这本册一中有足侪迄个第一人称的复数，各位讲我们。就是阮，咱会使用这个阮来判断，大部分拢是伊亲身的经历，依照事件所发生的顺序，真正甲记录落来。有关基督教会诞生甲长大，
接受这两卷书是同一个人，伊号做提阿非罗的罗马人。这个名伫希腊文的意思是听上帝的人。后世是有人安尼那个三种的猜测，伊身份的三种猜测。第一，伊是罗家的主人。咱知影吼，伫罗马时代，所有被讲落来、被消灭的国家的人民，拢是奴隶。实在罗马人无到30%。所以有希腊人啦，有犹太人，有啥物出这？有时咱就讲哦，这个人遮尔有知识，遮尔财物，显然是奴隶，因为是因为战争的关系。所以罗家医生当时嘛是一个奴隶。就有人猜测讲，这个罗马人提阿非罗可能是伊的主人，因为破一摆大病，罗家甲医好，为了感恩。可以做自由人，就是去掉伊这个奴隶身份可以得到自由。第二点，有人讲，伫福音书，路加称呼伊啥物货？提阿非罗大人。这个大人的称呼，伫迄个时代，拢是做大官的。是安怎安尼讲？因为巡抚比勒多甲迄个腓利斯伫圣经内底拢称呼做大人。摩德卡伊是一个律师，甚至嘛有人讲伊捌为保罗辩护过。第三，是讲伊敢若是一个有钱的罗马人。是路加出册的赞助人之一。这三种拢是猜测，无法度人找到根据，会使讲是拢无根据，是互咱一个参考安尼。那安尼是安怎？恁有发觉一个问题？伫使徒行传，伊就将这个大人的称呼甲伊摕掉。路加福音是。提阿非罗大人，使徒行传是提阿非罗啊！我伫咧思考讲，这呢有一个问题哦。我伫咧想，这是我伫咧想，有可能这个罗马官受到这个路加福音圣神的感动，伊得着救，伊信主成做基督徒。既然伊是主内兄弟，路加这个使徒行传。就无适合我甲伊称呼伊做大人。较奇妙的是，作者是希腊人，受信者是罗马人。咱拢知影，这个故事内容的主角拢是犹太人较济。咱若安尼咧读的时，对这个事实就有一个启示，咱就相信上帝这个救恩。是要互全人类的，所以咱唔通怀疑讲，我这个台湾人这也就是咱基督信仰国度观念的一个真大的启示。唔管伊是美国人、巴西人、日本人、中国人，是咱台湾人，伫上帝眼中只有信甲唔信两种人。莫怪保罗伫罗马书第1章，伊就讲，无论是希利尼人，是凡人、聪明的，是愚妄的，我拢欠因福音的债。所以在伫我，拢偏偏要用福音续传，互恁住伫罗马的人。第二。圣神的吩咐，亲爱的姊妹，第2节伊讲，直到伊托中圣神命令所竞选使徒了后，受接接天的日，逐项记载伫前一切。
直到伊接着圣神。这个话真明白甲咱讲啊，对耶稣佮我一直到伊上天的日子，就拢是圣神的作为。为什么都要借着圣神吩咐伊所竞选的使徒呢？这正正是咱天父上帝救赎计划最后的部分。咱知影，对罪人的救赎是圣父上帝计划，圣囝道成肉体来为罪人钉死伫十字架顶来完成。完成这个计划，伫地面上的工作以后，安怎？伊倒转去伫天父遐，接落来，上帝伊就差遣第三位嘅圣神来推行地上救恩的工作。咱来看《约翰福音》14章，《约翰福音》14章诶。16到17節，我也要對爸求，就伊，但一個敢若毋對吼，無要緊，即個大家嘛攏足熟的啦。我要對爸求，就伊各用一個保惠師互恁，互伊永遠甲恁大，就是真理的神。世間所無嘅接納嘅，因為無看見伊，佮毋捌伊，獨獨恁捌伊，因為伊甲你生較大，佮要惦記恁。為着方文道明白，已經是對聖經時代要進入去聖神的時代咯，所以主者借着聖神，吩咐伊所競選的使徒，對安尼開始。聖神就引帶甲帶領，不但是因自苦難中的安慰，即個佫較是教會開拓所挖掘的力量。其實毋是干互因爾，嘛互咱。教會誕生也是對五旬節聖神佇耶路撒冷降臨開始的。聖父、聖子、聖神三位一體，無大小的分別，完全相像的性質，甲完全相像的榮耀，只不過是因的位格，甲因的工作無相而已。這是一個上介大的奧秘，用咱人的頭殼安怎解釋，你都解釋袂清楚的。簡單來講，就是第三位嘅聖神，佇在聖女瑪利亞投胎，將第二位嘅聖子伊甲帶來到這個世間。第二位嘅耶穌基督，將第一位嘅天父上帝甲伊表明出來。這就是咱所信三位一體嘅上帝。第三，講論上帝國嘅書，親愛的弟兄們，第30記載，伊受害了後，捌用最最的憑據，第40日嘅中間出現予使徒看見，來顯明伊家己是我屬講論上帝國嘅書。這則經文，互咱看到三件事：第一，我的憑據；第二，40日；第三，講論上帝國嘅書。拄到我的主，對咱基督徒的生命是何等的重要。耶穌的我，毋是一種幻想，是活跳跳的耶穌本身。因佇親目看見發生佇耶穌身軀頂的事，這點也是互咱對因的見證有信心的原因。
当耶稣被钉十字架顶死的时，门徒绝望、绝望、四散，逃一逃，闪一闪，甚至这群人去秘一间厝内，唔敢出门。但是当伊看到我耶稣显现伫因的面前的时，而且佮做伙生活40日以后，因就啥物都唔惊咯。为着传福音，因遭遇着拒绝、毒拍、掠去关，甚至被杀害，都拢无放弃这个传福音的大使命。因为伫这40日，耶稣对因讲足济上帝国的事。亲爱的姊妹，我伫咧灵修时咧读这27卷的新约圣经，敢若伫遮讲到基督国活到上天前，捌伫世上停留40日，这是何等重要的信息！而且这个40日是伊完全五门徒传授上帝国的事。虽然圣经无甲咱讲是什么事，但是对我个人来讲，真简单。这个40日的意思，并不是1个月搁10日的时间，迄是不管10年8年，就是主互咱存活伫这个世间，上帝所赐互咱存落来所有日子。上帝国的事，敢毋就是叫咱着爱认真读圣经，安尼才着圣神的帮助，就会互咱知影啥物是上帝国的事。我家己咧想，一定是有关上帝救赎的事。伊爱着互人成圣，要互人成圣。互人成做上帝国的子民，来得到永远的真理。一开始，主他一定会借着旧约圣经的仪表，来甲因解释伊必须爱死，啊，佫着爱死伫十字架顶的原因。因为迄阵无新约圣经，就是爱照旧约来。伫旧约的时代，圣经中有真多的仪表，尤其是伫出埃及旷野中，咱若读出埃及15章，当以色列人对红海来甲思念的旷野，伫旷野行了3日，无水通啉。到了玛拉迄个所在，迄水是苦的，袂啉一。百姓就向摩西发怨言。摩西就向耶和华呼叫，耶和华上帝就指示一丛树啊，甲伊讲：你甲伊放咧水内，水就变甜咯。这丛树啊，后来就被看作是十字架救恩的仪表。佮伫民数记的21章，火蛇甲铜蛇的记载。耶和华对摩西讲：“你这就是条火蛇，甲挂踮咧条顶。既然被加的一仰望这个蛇，就必得着活命。”后来，这个记号就互即马联合国世界卫生组织用来做全世界医护人员的标志。遐日姊妹若去交医生，若摕到伊名片，就是有这个标志。而且耶稣伊家己嘛咧讲，我若对地上被高举起来，就要吸引万人来归我。那阵咱看过马太福音17章的1到8节，咱有看到。耶稣伊伫山顶变相，互彼得、雅各甲约翰3门都看到。
但是伫第30日讲，忽然有摩西、以利亚、因显现，甲耶稣讲话。当上真侪人讲毋知影，是安怎？到底这是什么意思？就是咧讲，上帝伫律法时代是用摩西做救赎的代表，伫万国先帝时代就用以利亚做救赎的代表。因拢来甲耶稣讲话，意思就是到了新约以后，就是耶稣是唯一的救赎。主用过我以后40日的时间来向因传讲。讲解十字架的真正意义。若是因无明白这个真理，要安怎向世间人来宣告这个十字架的救恩？甲耶稣佮我的大能，佮要如何来进一步讲上帝国度的计划？也就是上帝的国安怎因为伊的死甲佮我来到这个世间？佫是怎样借着伊的独生囝耶稣基督的性命，甲医生，互世间人会当因为信伊的名来得到救赎，来成做上帝国的主人。第四，天后圣神的洗礼。亲爱的弟兄们，即嘛。咱伫要进入最后的这2节经文，耶稣含因自责的事，吩咐因讲，毋通离开耶路撒冷，爱听候爸所应允的，就是恁捌听我讲过。约翰是用水行洗礼，但隔壁几日，恁要受圣神的洗。经文中的自责。伫希腊文原文的意思有甲因当食当啉的意思，因此也有这个翻译本直接就甲翻译到，当伊甲因做伙食的时阵，这什么意思？这个意思就是生活做伙。这2节经文袂话分开，因为受圣神的洗。是耶稣以前就对因讲过，伫约翰福音7章37到39节，咱大家来读好哦。节期的末日就是最大的日，耶稣听到大声喊话：“人若喙焦，可以到我这来啉。”信我的人，就若经上所讲，对伊的腹中要流出水的江河来。耶稣这个话是指着信伊的人要受圣神讲的。迄时也未有赐下圣神啊，因为耶稣也未得到荣耀。这也是被所应允的，也就是。保罗伫哥林多前书2章9节所讲，为咱解释，这些经文有诶嘛拢看无。上帝为听伊诶人所准备诶，是目睭未捌看见，耳孔未捌听见，人诶心也未捌想到诶。伊所讲诶，就是上帝赐圣神诶应允。为什么耶稣吩咐因毋通离开耶路撒冷？上帝敢毋是无所不在的上帝？敢干那伫耶路撒冷才会当受圣神的洗吗？毋是安尼啦，这都是上帝的智慧，为着要向世间人宣告、见证圣神降临，伊就选择迄个上大的日。五旬节迄日，伫耶路撒冷降临，因为五旬节迄日，全世界敬虔的犹太人，拢会对世界各地去耶路撒冷敬拜。咱知影伫《使徒行传》的第2章就详细描写
圣神降临的情形。而且佫讲有15个所在无共的所在的人，亲目看见圣神降临，就将圣神降临这个信息传出去了。你想讲，因这个人亲目看到这个情形，敢会叫袂记？结论，咱来倚靠圣神的气力传福音。亲爱兄弟姊妹，圣神是咱新生命的动力，伊会帮助咱改变咱的一生，互咱的生命更较亲像耶稣基督。当咱凭着信心接受基督耶稣做救主的时阵，就随时甲上帝已经建立了关系，圣神也就伫咱内面伫咧做工咯。毋但帮助咱亲像基督，佮互咱伫基督内合而为一。固然上帝吩咐爱咱来为伊做工，但是咱必须要靠着圣神的能力，千万毋通靠着家己的血气。初代教会的使徒就安尼倚靠圣神的力量，伫各所在传道、医治、彰显上帝荣耀，建立教会。毋管因到哪落，迄个所在历史甲人的生命，都拢得到改变。但愿咱也有即款的抱负，毋是干那每一个礼拜日来教会做礼拜，听道理就好，佮着爱求圣神帮助，激励咱听主的心，愿意付出搁较侪时间灵修、读经、祈祷、探访、传福音。即马我要求大家甲我做伙，同声来读一遍主教是门徒祈祷，就是主祷文，来做咱今仔日信息结束的回应。来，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时今仔日互阮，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去试，就救阮脱离迄个歹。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咱来同心压头祈祷。亲爱的主耶稣，感谢你每一日在看顾甲带领，切恳圣神保惠师甲阮同在，伫阮心情忧闷的时，安慰阮的心。伫即个瘟疫传染病真厉害，抵到阮心无平安的时，阮要完全倚靠你的保守。嘛因为安尼，互阮知影，阮家己的软弱，每一日拢会受到环境的影响。求你引带陪伴阮，互阮会当靠着你来赢过一切的试探甲引诱，因为阮知圣神用讲话出来吐气，伫咧替阮祈祷，因为你是听阮到底的主。我们一世人坚定来跟对你，也要得到你的顾守甲祝福。多谢你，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感谢上帝通过牧师用圣经的话语，甲咱勉励。这是咱的三甲来吟诗应答上帝的话。圣诗第344首，圣诗第344首。救主耶稣，愿你来听。你大施恩，靠你尊名，亲信得确诚。
救主救主，愿你听我求，我有欠亏你大富有，恳求你赏赐，请咱会众起立来念全首。你来听我恳求的声，你大喜恩可你尊名，清心的拍正，救主救主，愿你听我求，我有欠亏你大下面奉献，咱要请吉兰执事甲秋妹执事来施献。请大家起立，用奉献的诗歌来吟诗。下面报告事项。要报告进前，我先来介绍吼。第一位蔡牧师的牧师娘，甲伊的二公主从陈嘛吼，甲伊的新妇来到咱的中间，咱好无甲伊欢迎。
蔡牧师人住伫巴西嘛，但是牧会教会是咧巴拉圭，迄个东风市东风基督长老教会。东风市即个所在以前是即个名，伊以前是另外一个名，了后才改做东风市啦。即个所在我去巴西的时阵，常常去巴拉圭去几落届。即个城市是一个自由港免税的城市，但是我还袂转来进前，我转来了后，巴西开放即个当进口了，伊即个城市就较没落。我拄仔听蔡牧师安尼讲，其实迄个所在是巴西和巴拉圭交界所在，巴西到巴拉圭有一条桥啦，就过迄条桥就是东风市蔡牧师咧东风市牧会，伊嘛捌伫巴西北部马瑙市伫遐牧会过，所以真欢迎蔡牧师今日来到咱的中间，用圣经的话语甲咱勉励，而且代表教会甲谢谢。第二位嘛是巴西转来，庄长老，庄长老，庄长老透早起特别对中华坐高铁起来，真感心啦我看到庄长老其实我熟悉伊，我甲算43年久，已经43年久。其实我会来信主嘛是因为庄长老的关系。甲庄长老娘，庄长老娘牵即条线，上帝美好的安排，庄长老娘牵即条线。因带我去信主的人是庄长老的小妹。这讲起来，实在真奇妙。庄长老目前是担任南美中会上联团契会长。伫遮咱看到庄长老实在。感触足多啦，敢若咱教会进前有一位阿土姐，毋知大家有识无？阿土姐，我若咧楼骹拄着伊，所长老平安，感谢主，阿罗主，规日笑眯眯安尼。其实，伫阿土姐虽然伊无受啥物教育，但伫伊的心上咱会看见上帝伫伊的心上带领。我生活安尼真喜乐平安，要怎讲？敢若诚做一基督徒，就是主耶稣所讲丰盛的生命，就是伫即个阿土这身上我看到安尼。今日我嘛会使讲，看到庄长老感谢主，阿罗主。咱即马来看报告。报告事项第一项，今日感谢蔡牧师讲道，愿主祝福蔡牧师所做的工。第二点，下周圣经学院奉献主日，请咱关心大道甲奉献。讲道是邱正宇牧师题目是我看见就信了。经文是约翰福音20章第8节。第三点，到10月底事工分担表有刊登伫即个公布啦。兄弟有需要用手机翕起来，若需要纸本的再来拜托即个济南执事协助来印出。第四因疫情搁再升温，咱拜五的查经祈祷会暂停。等到疫情较平顺的时阵，咱才过来恢复。第五点，今年还有礼拜定伫10月初2。地点是万里挂彩机会，孙理莲纪念营地圣经文化园区啦。迄天的活动咱家己来看。所需要费用每人600块。包括交通、保险、午餐，
园区的导览顶，上好伫9月25进前，咱的秋美技术来报名。报名费是200块，其他由教会来补助。因为要真早真早报名，以安排即个车辆，随身要带的物件，咱家己来看。第6点过价报告，咱家己来看。而且要补充一点蔡牧师有写一本属灵的册啦，今日也带到咱的中间。即马放伫即个招待后壁面兄这有需要的会使礼拜后去摕啦，来看安尼，养成即个灵修的习惯。咱来看即个聚会活动，就无倒平。主日礼拜上午10点，主日圣歌队练唱上午8点45分。拜五的查经祈祷会暂停。圣工的事奉，本周的招待是邦师兄甲春英节，插花是张老师青少宴庆节。下周圣工的事奉讲道邱正仪牧师。书花江长老、苏琴义节执事、领袖杨长老、苏宪指南执事、秋美执事招待素琴节甲面龙乡、插花杨长老青少秋美执事。下面有顶周的人数甲奉献的统计，请咱兄弟家己来看，若有出入的，则对过价还是出入来订正。咱看周报的正评正评下面有本周的金句。台语我先读一解，然后咱读2解，华语才来读一解。若是我将实情甲恁讲，我去是做恁的利益，我无去，保卫师无来就近恁，若去就要找伊就近恁，以到的确用罪用义，用审判来指正世间。约翰福音16章70到80。咱来读2解。若是我将实情甲恁讲，我去是做恁的利益，我无去，保卫师就来就近你，若去就要找伊就近你。以到的确用罪用义用审判来指正世间。若是我将实情甲恁讲，我去是做恁的利益，我无去，保卫师无来就近你，若去就要找伊就近你。以到的确用罪用义用审判来指正世间。然而我将实行于你们，我去是与你们有益的。我若不去，保卫师，为罪为义为审判，自己责备自己。让福音16章7到8节。下面互相请安咱讲座大家来互相请安，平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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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平安平安。拄牧师讲到台语其实台语是一个真文雅的言语啦。其实台语有侪人袂当了解。我直接讲一个台语一句话，讲做努力，毋知大家知毋知？即句话全部意思，大家毋知知无？努力啦，谢谢对啊，谢谢啊。劳力啊，国语讲做劳力，台语叫做努力啦。其实即句话全句甲讲起来就是，劳烦你替我出遮侪力。然后嘛对哦，劳烦你替我出遮侪力。其实它的意义非常的真深就对啦。
所以台语有八音啦，啊，叫我讲一个笑话个，啊，阮太太因孙仔看我都爱去修理，啊去修理了后，头家讲，后礼拜你拜二来看啦。因孙仔讲，啊，即两衫是啊，啊是两只人我拜二，你讲较想就想，我拜二是倒一工啊？转去甲因老母问啦。妈妈，啊拜二是倒一工？我不知道。迄头家甲我讲，我有倒来修理，讲后礼拜拜二来收来摕啦。拜二就是1、2、3、4嘛，对无？2啊，即两衫是2啊，咱读做2。啊，咱咧讲的时，拢是讲拜二嘛，对无？所以所以台语其实非常的深奥。啊，这是咱三甲内林煞买变的诗，圣诗391首。阿罗天顶主宰，创造天地甲海，保护万民，人人伫普天下。当心阿罗上帝，阿罗三位一体，白镜圣神。请咱会众起立来吟。啊，临时煞请牧师来祝祷。愿耶稣基督的恩惠、上帝的疼爱、圣灵的同在，甲众兄姊妹同在，对即刻甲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阿门。请坐热岛聚会。